有一种女人，从不说我爱你，却能征服男人。真正有本事的女人，即使不口口声声对男人说我爱你，也能让男人爱得死心塌地，也能让男人朝思暮想，也能让男人割舍不掉，无法放下。蠢女人总想用自己甜言蜜语讨得男人的欢心，总想用自己的付出留住男人的心，但这样的结果是，不仅没能走进男人的心里，反倒让自己变得卑微，变得廉价。喜欢其实是一种欣赏，真正喜欢你的人，一定是因为他看到你身上与众不同的地方，你的可爱、你的温柔、你的善解人意，都有可能是他喜欢你的地方。真正喜欢你的人，即使你不对他说我喜欢你，他依然会喜欢你。真正爱你的人，即使你不对他说我爱你，他依旧深爱你，放不下你。有一种女人，从不说我爱你，但却能让男人朝思暮想，让男人放不下，那就是被男人真心爱的女人。真心爱你的男人，就是爱上了你的某一种特质，无论你爱不爱他，他都依然深爱你。这样的女人不会刻意去讨好男人，男人会把她装进心里，能用自己的魅力彻底征服男人。能征服男人的不一定是女人美丽的外表，不一定是女人傲人的身材，但一定是女人与众不同的魅力，散发着特别的味道。有魅力的女人，即使和男人一句话都没有，也能让男人倾倒，彻底打动男人的心，走进男人心里。有一种死心塌地，叫做爱上之后就再也爱不上别人，不是不想爱，而是根本看不上别人，和自己爱的人相比无法相提并论，别人再也无法走进自己心里，更没有办法走进自己灵魂里。并不是每个女人都拥有魅力，而且不同的女人魅力大小也不同。有一种女人全身上下充满魅力，男人就是在远处瞄一眼就会喜欢，就会爱上，举手投足间就能彻底把男人征服，让男人对自己死心塌地。还有一种女人，可能刚认识她的男人感觉不到她的魅力，但男人和她相处时间长了，就发现自己渐渐爱上她了，而且爱得无法自拔，爱到了骨子里。女人的魅力体现在自信上，体现在素养上，体现在言谈举止上，也体现在人品和自身修养上。懂得欣赏你的男人，自然能一直深深爱着你，能用自己的柔情彻底融化男人。女人是水，天性柔情，柔性是女人的本性，也是收住男人心的杀手锏。男人不会喜欢和自己一样刚性的女人，但很容易就喜欢上柔柔弱弱需要自己保护的女人。女人的柔情就像清甜的水，能流进男人的心，滋润灌溉男人的心田，让男人无法自拔的爱上，而再也离不开。女人的柔情体现在一举一动、一言一行，会温柔细语的关心男人，会耐心热心的安抚男人，会细心贴心的照顾男人。而刚性的男人也会被女人柔情所融化，再刚性的男人在柔情女人面前也刚性不起来，而变得温柔和体贴，用自己最温柔的一面宠爱心爱的女人。男人用刀剑拳头征服了世界，而女人用柔情征服了男人，让男人死心塌地地对自己好，为自己付出，能用自己的高贵彻底留住男人。女人越高贵，越让男人舍不得离开。当男人和你在一起之后，发现你又懒又馋，还没有发现自己兴趣爱好，还没有人生目标与追求，甚至发现你不注重生活品质，竟追求廉价的东西，生活得过且过，发现你没有素质，没有教养，那么他会瞧不起你而转身离开你。而高贵的女人在男人眼里就像一朵盛开的娇艳艳的花朵，她愿意靠近，愿意欣赏，喜欢而又舍不得触碰，会细心的去呵护，去默默的去守护。高贵的女人，男人爱上之后就会欲罢不能，一直用欣赏的眼光与她相处，越相处越爱，根本就无法放下。高贵的女人有自己的底线和原则，有自己的爱好和乐趣，有积极的人生态度，懂得自我约束，有内涵，当然还有趣的灵魂。高贵的女人会让男人上瘾，爱上之后再也戒不掉，也从不卑微讨好，就能把男人留在自己身边，专心地爱着自己。总结，有些女人总是在抱怨自己没人爱，有些女人总是在抱怨男人对自己变了心。女人在抱怨之前，一定要先从自己找原因，看看自己比别的女人差在哪。你自己一点魅力都没有，还想让男人喜欢是很难的，自己任何资本都没有，还想留住男人也是很困难的。当你足够优秀，足够有魅力，足够与众不同的时候，自然会有男人爱上你。所以女人一定要不断提高自己，让自己变得更加优秀，更加有魅力。